我们进到简报14页啊，刚刚我这边有稍微调整一下顺序哈，所以如果你是把我的简报直接下载成 PDF 或者用 PPT 打开，那你可能看到的不见得是第14页，可能是刚刚这个好像在第15还是16页哈，我把它稍微顺序调整一下。那我们先看一下，就是在 Google Earth 这个电脑版的部分。它怎么做地标？那当然，这里我顺便提到 Google Map 了哈。那这里我就先略过，因为 Google Map 其实也可以自定那个图示，也是可以的。那我们主要是看 Google Earth。好，那 Google Earth 到底要怎么用？首先你一进来之后啊，你一进来之后，我们先看，哎，等一下，先看一下，回来台湾一下，好。哎，对，如果你已经有点乱掉了，怎么办？我们一般北方嘛，哈，所以你看右上角，右上角，哎，我来放大一下。好，你看右上角这里有没有一个 N 在这里？好，如果你不确定你到底这样有没有正北，你就在这个 N 上面滑鼠点它一下。我现在滑鼠好难操作。来，等我一下哦。好，你就要在这个 N 上面点它一下，它就会变成正北边。点两下了，抱歉，应该是点两下哈，就是在应该点一下还是点两下，它会自动把那个北边就对回去。哦，我来叫拍掉。来这里，用我的绘图笔，噔噔，哎，你就点它两下，它就会自动对回。北边哦，那你再去把它做旋转，有没有？这样我们就可以回到我们的台湾这边来啦。哎，回来的，回来的。好，这个是它第一个操作方式哦。那我们来看一下，一样的，你可以先透过搜寻，好，它左上角这边有搜寻，你可以先找找，比如说一样，我们找找日月潭吧。还是你要找阿里山？我们换一下，换阿里山。好，然后他就会告诉你阿里山在哪里。有，进到这边来了。那么如果呢，你要这个地点，啊，比如说我现在，反正你也可以点一下了哈。那我现在靠近一点好了。好，点到它，你可以在上面。如果你想要做自己的地标，因为这个是它预设的，好，那如果你想要做自己的地标，你看左上角这边，它有几种这个图，有没有？一个是单纯的图钉，就是只有一个点的，然后旁边这个呢，就是多边形的，这个是多边形的。好，那另外呢，还有一种是就是这个叫做什么？来，等我一下。我把这个先关闭。刚刚它因为我按到多边形哈，所以它这个多边形的对焦方块就跑出来了。好，我先取消这个，这个是走路径的哈。好，那我们就像这样子，你来这边，你进到这个图钉，你点它一下，那会有这样的一个内容的地标的那个。对焦方块跑出来，那你可以自己决定我的图钉是在哪里，所以你可以去移动它，对不对？你要自己钉位置，你可以像这样。那钉了之后呢，你可以看到它有经度、纬度，对不对？还有这个名称，比如说我还是给它阿里山，这就是你自己的。在这里。山游乐区，好，那旁边哈，在它旁边这里有一个小小的，有没有？我们现在是黄色的钉子，你可以在这个地方呢，点它一下，那你就可以在这里换成你自己的图示。那如果说，哎，我觉得这里面都没有你喜欢的，你可以自己直接浏览，看看。
你要给他什么图，就自己做一个，自己去找。这样子的话，你就可以做客制化的。好，这个部分呢，它就相对比较灵活一点。好，假设我用一个这个好了，好，按个确定。那这里有一个比例，这里，好，你的那个色彩先不用理它，这里有个比例。你可以调比较大或调比较小，因为有些时候我觉得，哎，这样不够哦，有没有？我要大一点，我用三哦，甚至你要更大，只要你的图够大，那就还好。哎，那么在这里，除了这个以外呢，你还可以有它的，哎，这个样式、海拔、高度，这个应该还好。大部分我们单一点的，通常都是在什么比较贴近地面的哈、哦。等一下我们用那个多边形。再来看这个海拔高度哦，那样式色彩这里你选，因为我们用自定的就比较没有什么太大差别。好，像这样子我就可以按确定哦，这样你就多一个。所以这个基本的，好，你可以像这样做，这个就是我在这边跟大家提一下的。那如果说未来你要改的话，你一样叫出来。来，你先看一下我们左手边这里，因为我刚增加的地标，有没有发现我左手边有多了一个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要修改它，你只要在上面按右键，有一个内容，这个时候你刚刚的那个对话方块就会再跑出来，好，那你就可以在这边重新移动它的位置啦，或者是调整刚刚里面的设定，比如说大小啦、比例那些都可以，这样应该。就比较清楚了哦，就是你要修改它，一定要怎么样？记得按右键，按右键内容，这个部分，好，稍微留意一下。好，因为这跟我们一般的啊，点它就点两下，不一样。OK，这个应该没有太大问题，你可以直接新增。那如果你有需要，好，你有需要，网络上的一些比较复杂的内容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再增加进去。那下面这里我就不用讲哈。如果说你想要像这样子，诶，我点下去之后有一个像这样的比较特殊的，有点像我们刚刚在那个叫做什么，线上版、Web 版，你可以把它像做网页那样子，就是把网页的内容，因为它支援 HTML 语法。所以在这个说明里面，你把 HTML 放进来，哎，它就可以有这样子的内容跑出来。这个呢是你可以客制化的部分。好，这是第一个。好，我们地标的部分应该问题比较少。那接着呢，如果你觉得哎这样不够哦，因为我还想要我很多，你看我们这个上面现在在简报的15页。哎，我想要针对这个地图上，像你现在看到这样子，哎，我可能有面积的，甚至我要沿着山坡这样走，那你要怎么做？这个我们就用多边形，甚至是什么影像叠加的部分哦。来，我们看一下哦。好，来这个你可以把它打开。好，来，我们看到这里，那往下走，往下走，好，有没有？你会看到像这样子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部分呢，你如果要做多边形的，该怎么做？来，我们先看刚刚这里。好，我后退一点点。好，那这一次呢，我想要把这个区块。把它框起来，那我就来点上面这里，你看看，刚刚我们点的是图钉，对不对？现在我点旁边这一个，好，按下，它一样会有多边形的，好，这个跳出来，你这个不能关闭哦，好，那我现在呢，来，现在你在画面上，我就来用点的，你只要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就可以了哈，你看哦，
假设我要框的是这一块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有没有发现我的多边形就跑出来了？我就可以比较灵活的去把这边把它框起来，然后这个区域是我这次要标示的地方。好，像这样我们就标示好了。那你标示好了之后呢？诶，你可以设定它的，刚刚你这里可以看到所谓的样式跟色彩。好，比如说你像我一样想要有一个外框，我这边我就调比较多。那你要什么样的颜色？你看，我预设是填满，所以如果你只要填入就是填满，我不要外框也可以，或者我只要外框都 OK。好，那我现在是填满，那个颜色的部分我把它设为半透明，就50%。哎，这样它就有咯。好，那好了之后呢，你可以先把这个地方，我就先把它做一个确定哦。好，那我把它的角度稍微调一下，来你看一下。它其实是有照着我们这个地形的哦，照着这个地形再转哦，来把它拉过来，有没有？它就帮我贴在上面，因为我现在范围比较小，所以你不觉得说那个差很多，就是在右上角这里。那如果你要修改它，一样按右键内容，我们可以重新进来。好，按右键之后，你可以选择内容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我们刚看到都是平贴的，对不对？所以这里有一个叫做海拔高度，你看贴近地面，对不对？或贴近海床，那我可以用绝对高度啦，或者是那个相对于地面都可以。好，假设用相对于地面，你比较好算。那我在这边呢，在这里，我就告诉他，诶，我要距离地面。比如说，我要距离地面10公尺，然后呢，你也可以用拖曳的哦，这里也可以用拖曳的。来，你看一下，有没有发现我们的那个浮上来了？哎，太高了，跑到上面去了，6000多公尺，吓死人！好，回来，有没有？这样子，好，25公尺啊，糟糕，来，25，OK。有了，然后呢，你可以把这两侧拉起来，这样子有没有发现？这样就有一个立体的空间了。那你可以换不同的角度，按一样跟我们刚刚在 Google 地球的那个线上版一样，按住滑鼠滚轮往下拖曳，往上拖曳，有没有？但是前提是麻烦你这个要先按确定哦。它这个操作我觉得有点，就是跟我们一般的不太一样哈，就是你做完了一定要先按确定。好，有没有？这样是不是就是一个立体的空间？那这种，就像我刚刚讲，为什么它会在研究用比较多？就是因为它这样子的话，其实很容易去标示我要的注意的那个地理上的资讯，就很容易像这样就可以做好，这样而且看得很清楚，对不对？各位对这个部分这样 OK 吗？好，滑鼠的左键就是改平移，好，然后呢，你按滑鼠的滚轮压下去，上跟下是倾斜的，俯视的角度，左跟右就是旋转，所以跟线上的基本上是一样的。这样有没有了解？好，所以你看这个。那这个做好了，其实它本身就是什么？就是待会我们就可以把它绘出一个 KML，就拿到线上去，或者是你要分享给别人都可以。然后这边还有线的，线的就是路径在这边。我给各位看一下，上面这里有没有？这有个路径在这边。所以，如果你要路径的也是一样哦。啊，我要从哪里走到哪里，所以你就可以把那个路线规划出来。一样，在它有打开的状态下，你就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放开，点一下，有没有？我有一条线跑出来喽。哦，所以如果说，哎，我们想要用这样的方式来做到这个，
路线把它规划出来。好，这里我就需要比较宽一点，因为这样太小了。好，我给它5倍的。好，这一条粗一点，10，好的。然后颜色你可以自己定一下，色彩看你要用什么颜色。假设用亮的绿色，OK，有没有？这样就好咯。那这一条线呢，它本身就会怎么样？来，你看，我们来看一下，它就会贴着这个地，好，贴着地上的那个高度。那如果说你要修改，一样点到它，按滑鼠右键，内容。好，在这里，它一样有刚刚那个高度。我们预设是贴近地面，如果你要它相对于地面，好，离地面假设5公尺，它就会浮起来，对不对？那我给它10公尺，好的。然后一样，你可以向地面延伸，这里有没有？所以我以前有做过。有收过一个案子的钱，那个在柬埔寨，他们做工程的，然后他们说不会把那个 Google 地图做成像这样子，就是他们应该说他们有地理资讯的那个图，但是他不会改啊，所以我那时候有收钱，那我忘记他应该是看到我部落格文章吧，然后就找到我的哈，那我就帮他做一下，有没有？像这样，我们是不是做标示就很方便？那这些内容你做好了，我就可以把它汇出。所以呢，你可以来这边，你看我们刚刚在这里有增加了几个东西，有没有多边形的，还有路径，还有景点的，都可以都有在这边。好，那这个呢，你可以帮它命名，你可以按右键帮它命名，这样子呢，待会你汇出去就会看得比较清楚。这样了解喽，那我要怎么汇出？你看哦，你要汇出的话要注意一下，因为我们现在都是单独的一个物件，所以你这个把这个位置，你看按右键把它另存，有没有？它叫 KMG，那 KMG 跟 KML 差在哪里？其实 KMG 就是压缩过后的档案，有没有？这里是 KMG，那如果你是在这边，像它上面这里，这里我们把它位置另存，这里它也是 KMD 或者 KML，这里可以选，这样了解吗？好，所以你可以看你要汇出的是哪一个。好，如果我想要汇出这样子，那我就可以把它存成 KML 就好了，因为我们这边并没有一些图片的部分呢。比如说，如果你有，我们刚还没有讲到，它有一种类型，就是我把图片盖上去的。那图片盖上去的，它就需要什么？KMG 里面，它就压缩的时候会压缩你里面除了这些坐标以外，我连那张图片会压缩在里面。OK，好，所以这个是先跟大家提一下，来，我先把它丢到外面了。OK，我把它存起来喽。那你看，我们回到刚刚线上的，在这里，我就可以透过专案的方式，把刚刚的那个 KML 再把它叫进来。好，在这里多边形，打开，它一样会自动跳到那里。那你来看一下，哎，进来了，有没有？那一样，按住滑鼠中间，我看一下，哎，在这里，哦，等一下哦，哎，现在是 2D，哦，要变 3D，来，你看，有没有这样就进来了？你这种东西在线上版的，它就没办法做，它就一定要在 Google 地球里面做完，所以我们才说 Google 地球电脑版其实是比较完整的。这个部分，这样大家 OK 吗？
好，已经快不行了。其实像这种东西哦，地图这种东西就是你要玩玩看，要玩玩看，你真的有想要把那些地点哦标示出来，或者你要旅游，哎，做一个系列介绍的，这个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啦。好，那我先这一段我先介绍到这边。